式棒球联赛，它这一次的规则是5局。哇，这球好球！我这球打击出去是硬吗？我投手球传到out了，没问题。可能还要走50几分钟才走得完的。特例。太困难了。希望就没问题。哇，这一球上来了，希望这一场可以看他打出安打。这一球马上第一球就打击出去，要互花使者。拉掉没有？有聊过天吗？还是跟硕班的学长比较熟。比较熟。对。打击出去，看起来没有问题，一垒手。学校出来，侧门出来。这球一垒手可以啊。小钢炮陈瑞祥又打是一阿达里欧啊，可是被接杀，手背上还是毫不马虎，打大众交通工具来这里哦。击球2垒方向，2垒手接杀出局哦。这球打出去，2垒手有没有机会？应该可以吧？应该可以，没有问题。球精该在旁边一直碎碎念哦，接这球投出去，这球打击出去。哎呦啊，游击手顺利接到之后传向2垒。那个回来了。换人了原来是投出这球打击出去，这球3垒方向的滚地球，可不可以顺利抓到呢？这球顺利出局了，传向1垒。庄景祥，这球捕手传过来，这球可以，你看他身材那么好，第一球打出去，真的是不负众望，直接击出了一支安打，拿到第2分，看来不知道是他一枝独秀，还是还有其他人。这个打击出去有没有机会印呢？应该是foul ball有点可惜。记得内容是in，哇，这球要没有问题，哇，球精。对，大学开始接触这球打击出去，这球应该可以稳稳的守下来传2垒出局，再传1垒吗？果然签字签字啊！这球有没有机会？有没有机会？没有问题。李正仪这个记上嘉奖一支啊，嘉奖一支。这个两边高智商。看的打击能力，就投出去，打击出1垒方向滚地球，1垒手忘记了，最后疯狂去得分的1垒跑者继续跑，跑上了2垒，难道要冲3垒吗？往3垒冲过去了，哇，被夹杀了，来不及了，我来不及了，我还在跑，继续跑，可以吗？夹杀成功的话，我没有，还在传，失误了，东吴大学失误了，这个必死的夹杀球，真的就让李志杰这样成功跑回来了。这个你可以说李志杰真的是厉害呢，还是他真的是不太懂他进攻球打击出去，这个球应该有插住。你有看到吗？接到膝盖上，没有问题自己再把这个 play 给抓下来这个队长